我医治我的师父，并不是因为他优于他人，高高在上，而是他让我了解到宇宙万物的平等无二。我医治我的师父，并不是因为我消极厌世，而是他告诉我不要被世间幻象所迷惑，早日将其看穿。我医治我的师父，不是因为我无法面对人生的种种机遇，而是他让我们明白，烦恼就来自于期盼和幻想。我医治我的师父，并不是因为他代表神权天授，而是他让我看清了四心的本来面目。我医治我的师父，并不是向你表现我更具资格，而是我下定决心跟随他的脚步，将轮回跳出。师父，道一声师父，弟子心中的千言万语都无法道尽对您的感恩情怀。是师父扛起你走过那段人生最艰难的路。不是在最好的时光遇见您，而是因为遇见您，我们才有了最好的时光。父母给了我们生命，而师父给了我们永生永世的慧命。师父，请您放心，您的莲花们一定跟您回到天上的家中。卢军宏台长不辞辛劳，心系众生，在辛苦的拜师仪式之后，顾不上休息，仍然要坚持为我们现场开示。现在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恭请我们尊敬的卢军宏台长。大家好，观音菩萨慈悲心，莲花朵朵听佛音，放生许愿念佛经，誓愿成佛向西行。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感恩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龙天护法，感恩各位嘉宾、法师和来自世界各国的佛友们、义工们，大家晚上好。今天又有近500名佛子皈依观世音菩萨，找到了回家的路，在天上种上了莲花。学佛人要学习观世音菩萨无言大慈，同体大悲，希望我们珍惜慧命，广度有缘，一世修成。
学佛人要恶言不出口，恶语不留耳，恶念不留心，口吐莲花，心存善念，践行佛道，才能与佛相应啊。我们要用菩萨的智慧，在虚幻的世界当中借假修真，找到真我。世界卫生组织数据显示，仅仅在全世界，每年因为道路交通死亡的事故人数已经超过125万人，相当于每天有3500人因交通而死亡。在全球范围内，每天大约有20万人因疾病和意外丧生，相当于每一秒就有2个人死亡。很多时候，生死只在一瞬之间，人间的悲欢离合何必挂碍，一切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呐。美国的科学家这个研究，乐观主义者远比那些消极者更容易活过85岁，因为乐观的人能够很快地从压力和烦恼当中得到恢复，而且研究发现，乐观是可以后天培养的。所以我们学佛修心，就是要我们以乐观积极的心态学习我们的弥勒菩萨，大度能容，面对人生知足常乐，人生自然是快乐无忧啊。今年3月，马来西亚陈同修的孙子在巴沙医院出生之后，因脑缺氧昏迷，送入加护病房。经过抢救，医生告诉他只有20%生存的机会，要让全家做好心理准备。陈同修运用3大法宝给孙子送了108张小房子，放生5000条鱼，转了功德给他。没想到1个星期后，孙子就转到了普通病房，后来又放了10000多条鱼，念诵了83张小房子，孙子彻底康复了。我们这位陈同修的儿子的父亲见证了这个奇迹的发生，现在也跟着学佛念经，这就是我们伟大的观世音菩萨的有求必应啊。人间的贪爱是烦恼的本，贪心要断尽，烦恼才会断尽，心中要有佛，才能不被人间的欲望所控制。我们人现在连体重都控制不住，更何况想控制自己的脾气呀？所以要达到随缘不变，不变随缘的境界，就是要在人间
去除五欲六尘，用菩提智慧洗净心中的尘埃，用佛性的力量使我们的心门打开，见性是道，心诚则灵啊。今天法喜充满，刚刚有近五百位弟子，很多人都看到了菩萨，他们写来了很多很多的当时看到的这个信，台长呢只能挑一些给大家念一下。法喜充满，他说啊，这个是江苏的侯同修写的，我一进去就看见观世音菩萨和弥勒佛，观世音菩萨穿的白衣服就在东方台的观世音菩萨的像的上面，弥勒佛好开心，一直对我笑，当师父给我灌顶时就感觉有点飘，一会儿就看到东方台的观世音菩萨曾穿着粉红色的踩着粉红色的莲花，把我带到了一个很漂亮的莲花池旁边，里面啊好多的莲花，我就在观世音菩萨的身边。这位同修啊，姓郭，叫郭科明。他说，在师父集体给大家加持的时候，一瞬间任何杂念都没有了，还感觉大家排着队在天上，还有专门的啊，一个个走入了南天门，还有专门一个个的报名字，感觉还有云和像云烟一样。等师父加持之后，感觉自己晕乎乎的，不知道是天飞上天了，还是自己饿的。所以以后如果你们觉得晕乎乎的，有可能是上天，也有可能是饿的。太多了，这位佛友他看见这个弥勒佛、佛陀、济公菩萨、佛菩萨都是高大无比，天兵天将。他是他当时正脚踩着莲花，准备等待佛菩萨往更高的天上的时候，啊，已听到大家在拜佛的声音，结果他就下来了。他有本事不要下来。因为太多了，有一个同修啊，他拜师了，他看见自己是一条龙，在菩萨边上啊加持着。他说：“请问师父，弟子是否在天上是一条龙呢？”啊，我不知道，啊，反正如果在天上是龙，可能到了地下就是一条蛇了。我看到了手拿大刀的观地菩萨，我在一个很大的瀑布的地方，这地方就像啊蓝色山水画的地方，观地菩萨带着我往天上飞，又沿着瀑布一直往上飞，观地菩萨带着我停留在须弥山顶的时候，天上佛光四射，当持续了金光持续的照射在我的身上，那佛光就像阳光一样的强烈，照得我浑身舒服，内心法喜充满。这个太多了啊，因为太多了，所以啊没有办法跟大家讲了啊。他说师父给他加持的时候，他就感觉身体很飘，像坐飞机一样的，周围都是白云啊。
他说他看见南京菩萨站在观世音菩萨的右边，还看到了观世音菩萨的左下边有好大的一朵白色莲花，太多太多了。菩萨妈妈的身影在背景的山上忽左忽右，一会儿以为自己眼睛花了，但是一直呈现自己的眼前，太多太多了。给大家稍微讲了几句，希望大家相信菩萨，这几天菩萨都在我们的身边，所以你们才会法喜充满。著名的作家卡耐基从小的时候就是一个公认的坏孩子，在他9岁的时候，父亲把继母娶进家里，当时他们还居住在乡下的贫苦人家，但是继母却来自富有的家庭。父亲一边向继母介绍卡耐基，一边说：亲爱的，希望你注意这个全省最坏的男孩子，他已经让我无可奈何，说不定明天早晨以前他就会拿石头扔向你，或者做出你完全想象不到的事情。出乎卡内基意料的是，继母微笑着走到他的面前，托起他的头认真地看着他，接着他回头对丈夫说：你错了，他不是全省最坏的孩子，而是全省最聪明和最有创造力的男孩，只不过他还没有找到发出热情的地方。继母的这句话说得卡耐基心里热乎乎的，眼泪几乎滚落下来。就是凭的这一句话，他和继母开始建立友谊，也就是这么一句话成为激励他一生的动力。卡耐基日后创造了成功的28项黄金法则，成为20世纪最伟大的心灵导师和成功学的大师啊。在继母到来之前，没有一个人称赞过他的聪明，他的父亲和邻居都认为他就是一个坏男孩，但是继母只是说了一句话便改变了他的一生。卡耐基14岁的时候，继母给他买了一部2手的打字机，并且对他说：我相信你一定会成为一名作家。卡耐基接受了继母的礼物和期望，并开始向当地的一家报纸投稿。他了解了继母的宽容，他亲眼看见到他用自己的热忱如何改变了他们的家庭，所以他不愿意辜负他。来自继母的这股力量激发的卡耐基的想象力，激励了他的创造力，帮助了他无穷的智慧发生联系，使他成为美国的富豪和著名作家，也成为了20世纪最有影响的人物之一呀。所以学佛人要懂得多多的去鼓励别人，多多的去帮助别人，一句话你可能会救回一个人一条慧命。有的时候你对他的一句谩骂和讽刺会毁掉人的一个素质，所以人要靠帮人才能解决，帮别人才能帮自己，学佛人要互相帮助，实际上就是成了互相帮助彼此。
所以素质一般的人是人比人，比来比去，自己气不顺，心生嫉妒恨。低素质的人是人整人，整来整去，最后整自己，害人又害己。我们学佛人要懂得，你想别人怎么对你，先要怎么样去对别人。你要想别人了解你，你首先要去了解别人。你想别人原谅你，你先要学会包容和原谅别人。你想别人来欣赏你，你先要学会去欣赏别人呐。人的感情那是互相的，一个学佛人说话一定会考虑别人的感受。你比别人好的时候，不要去说任何嫉妒别人的闲话。别人比你好的时候，你也不要说炫耀自己曾经非常好的大话。所以说话很重要，代表着一个人的素质。有的时候一句话可以把人家说得跳起来。台长在这里告诉大家一个小笑话。有一个女孩从来不懂得怎么样说话，她第一次到男朋友家里去吃饭，男朋友的妈妈非常的热情，炒了几个菜，还做了甲鱼汤。甲鱼汤，这个姑娘呢尝了一口，马上就说：“哎呀，真好喝！王八炖的汤确实不错。”刚讲完，她突然觉得饭桌上的气氛有点不对。男友的6岁的弟弟就说话：“妈，他骂你是王八。”这女孩一想，她也讲不出话了。这个男朋友赶紧补充说：“妈，不是这个意思，他的意思这个汤啊是王八炖的。”说话代表一个人的素质和心态，说话要想着别人，才能交到更多的好朋友。一个超凡脱俗、超越自我、品行高贵的学佛人，你才会得到世人的尊敬啊。在荒野当中，有一个人赶着路，突然他发现一块块白白的东西，仔细一看，原来是白骨。正在疑惑之际，突然传来惊人的咆哮声音：“哦！”一只大老虎紧逼而来，他拔腿就逃，但迷失了方向。他逃啊逃啊，居然逃到了一座断崖绝壁的顶上。幸好断崖上有一棵松树，从树枝上垂下了一条蔓藤。他抓着蔓藤，慢慢地往下垂下去。这个老虎拼命地追，好不容易到口的食物居然被逃离了，在崖上狂吼着。一会儿老虎走了，他刚放下心，但是朝脚下一看，不禁啊，原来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深海啊。
波浪间有三条毒龙正张开着大口，等着它的坠落把它吃了。更危险的是，拉住它的蔓藤，在根部有两只老鼠，一只白的和黑的，正在撕咬着这根蔓藤啊。他摇动蔓藤想赶走老鼠，但每摇动一次便有水滴从上面落下来。原来这个树枝上的蜂蜜槽所滴下的蜂蜜太甜了，这个人舔着蜂蜜完全忘记了自己正处于危险万分的惊恐境地。这个故事是2000多年以前佛陀在《譬喻经》当中讲的一个故事。故事中每一个事物都是比喻着我们人生中的一部分。这个人就是我们自己，荒野代表着无尽的寂寞人生，路边的白骨就是你在人生当中你的亲属、你的家眷、你的朋友过世后的白骨一堆。饥饿的老虎比喻等待你自己的死亡啊。佛陀以恐怖的老虎来做比喻，让你知道我们人生危险是随时随地的。当你爬上崖顶的松树，拉住蔓藤，指的是你在危险的人生当中，你所赚取的金钱、名利、财产、地位，哪怕你拥有了这个蔓藤，也终有一天会断掉，面临死亡，一样也带不走。当你抓住了蔓藤，是自我安慰的心态。想一想，我们人生几十年担惊受怕的度过，就犹如做梦一样。拉着蔓藤怕掉下去，山上又有老虎的危险，不断咬着蔓藤的黑白老鼠指的是白天和黑暗，缩短着我们每个人的生命啊。水中的三条毒龙指的是我们心中的贪嗔痴啊，正等着吃掉我们的灵魂和我们的心啊。在这个故事当中，蜂蜜是指的人的欲望，我们人在危险的时候还在不停地去追求那些名和利，都不知道哪一天会掉到万丈深渊。看似甜蜜的蜂蜜，实际上那是痛苦的欲望啊。我们人的生命就是这样，我们人每天拥有的一点点的快乐和幸福，觉得那是我们拥有的，每天不断舔食着蜂蜜，不知不觉的赚了一点钱，为了一点名，在走向了终点的堕落。这就是佛陀在2500年前就对我们有这么智慧的开示啊。想一想啊，我们每个人的人生每一天都在浪费的。我们可以为了一个生活，为了一个生存，去造着无尽的业障，去浪费着无尽的生命啊。
有的时候为了一句话，为了一件事情，我们可以痛苦一个月甚至一年呐、我们让自己和亲人和朋友都受着无尽的痛苦。人生一共只有30000天呐、却一直在缩短着我们的寿命。所以佛陀告诉我们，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入亦如电，应作如是观呐、今天是弟子开示，所以师父一定要跟大家讲一些稍微深一点点的佛法，否则就对不起你们这种这些貌似学得很好的弟子啦。学佛人首先要懂得珍惜，我们人经常会去扭曲别人的善意。作为佛法观来说，应助我如是观，就是要懂得诸法因缘生，我说是因缘，因缘尽故灭，我作如是说。这个意思就是告诉你们，我们人应该实实在在的懂得，世界上的一切的事情都是因缘而生啊，缘分到了你就开始了因果啊，缘分灭了就是灭度了，灭度了就是灭度的道理，没有什么可以讲了。一件事情缘分走了就是灭度了，所以佛陀就是让我们想通，一件事情结束了，我们不应该想不通。如果你能想得通，你才叫如是观呐。因为我们在人间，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此无故彼无，此灭故彼灭。打开给大家看一看，有了吗？这几句话就是告诉你们，此有故彼有，因为你的心中有了这件事，你就有这件事情。此生故彼生，就是你心中生出来了这件事情，你现实当中就会有这件事情。此无故彼无，故彼无，就是你心中如果没有这件事情，你就没有承受这件事情的压力和痛苦。此灭故彼灭，就是你心中想通了，这件事情就灭度了，所以在你心中就没有了这件事情，这就是此灭故彼灭呀。其实我们人心就是制造万物的根呐、所以佛法称为万物唯心造啊，心中的念头就是你们的命理风水。你们一定喜欢听台长跟你们讲风水，但是我现在要讲给你们听的，你们命里面的风水，想不想听啊？生命里面的风水，你的心如果喜欢付出，你的福报就越来越多。你的心喜欢感恩，顺利就会越来越多。你的心喜欢帮助别人，你的贵人就越来越多。
你的心喜欢知足，你的快乐就会越来越多。你的心如果喜欢逃避，你的失败就越来越多。还想听下去吗？如果你的心喜欢和别人分享，你的朋友就越来越多。如果你的心喜欢生气，你的疾病就会越来越多。如果你的心喜欢布施，你的富贵就越来越多。如果你的心喜欢享福，你的痛苦就会越来越多。如果你的心喜欢学佛，你的智慧就会越来越多。有一个听众打进电话来啊，这个告诉师父啊，告诉师父就是啊，这个因为在9月21号周六的联谊会上啊，这个台长帮一位佛友先生看图腾，看出他身上有灵性，弄他的前列腺，所以他小便不好，有一个肾脏不工作了啊。台长说他啊，是因为以前他先生钓过鱼，因为他身上有很多长得长长的像蛇一样的啊，他的先生自己鼓掌说是啊。台长还看出他们夫妻经常吵架啊，吵过了又好，好了又吵啊，请大家听一下录音，谢谢大家。请师父啊，慈悲帮我看一个图腾，79年属羊的，看他的身体状况，男的。就他是吧？对，我先生。哎呦，他这一段非常不好。对。凡是黑的。他身上有灵性，他会很害怕，而且他的那个灵性还弄他的那个前列腺，他小便不好。对，因为那个他的肾不好，所以他的小便也不好，非常不好。他的肾有一个肾已经不工作了，要当心了，以后会透析的。对，医生有说过，他说可能随时都要透析。他过去有杀生的，蛮厉害的。过去有杀生。嗯，他有钓过鱼吗？跟人家一起。他有。看见吗？开玩笑了，钓的那种长的鱼，你问他，就是一条长长的，就有点像蟒蛇一样的。你看他自己鼓掌了，看见了。是。不是跟你们开玩笑的，他现在的肾脏，他的那个尿液啊，就有点像倒流一样的。对，他的小便不好。他小便有异味的，有味道的。赶快了，白天多喝水，多小便。医生也是这么说的，叫他一定要多喝水。而且他跟你前世两个人感情这么好。明白。你还要我讲啊？经常吵，好起来好得厉害不啦？是的。还要我讲啊？感恩师父，感恩师父、嗯。好。感恩师父。谢谢。怎么你们的掌声跟他们的掌声差不多响啊？你们现在都很有智慧了，师父讲什么话你们都听得懂意思了。有一个人一心想成功，一个年轻人，他非常羡慕乔布斯取得的成就，他想方设法找到一次机会拜访了乔布斯，他希望乔布斯从他从那里取到真经啊，得到他的帮助。乔布斯弄清楚年轻人的来意之后呢，什么话也没说，转身从厨房里抱来一个西瓜，并把大西瓜切成大小不等的3块，最后端到年轻人面前。这位年轻人不知道乔布斯葫芦里卖的什么药，疑惑地看着乔布斯，乔布斯一边微笑，一边做出一个请选择西瓜的手势，并说道：“
年轻人，如果盘子里每块西瓜代表着不同的利益，请问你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这个年轻人说，我当然会选择最大的那块西瓜，我会毫不犹豫的去选大的，不会去考虑其他小的。乔布斯笑得摇了摇头，最后说道，那好啊，年轻人，请享用吧。说完，乔布斯把最大的那块西瓜递给了年轻人，自己则吃起了最小的那块。不过当年轻人还在享用最大的一块西瓜的时候，乔布斯已经吃完了自己最小的一块。接着很自然的，乔布斯拿起来最后剩下的一块，故意在年轻人面前晃了晃，然后大口大口地吃下去。其实那块最小的西瓜和最后那一块西瓜加起来，要比那个年轻人选择的一块大西瓜还要分量大得多。年轻人看着乔布斯吃的西瓜，明白了他的意思。乔布斯开始吃的那块西瓜虽然没有自己吃的大，可是因为最后比自己吃的多。如果每一块西瓜代表的每一个利益的成功或者收获，那么乔布斯赢得的收获一定比他自己的多。吃完了西瓜，乔布斯耐心地给年轻人讲述了自己成功的经历。最后他认真地对年轻人说道，年轻人，要记住啊，要想取得成功，一定要学会放弃。只有放弃眼前的小利益，你才能获得更长远的大收获。这就是我的成功之道，很简单，也很实用。这个故事就是告诉我们，我们学佛人要懂得，我们失去了在人间吃喝玩乐的时间，所以我们在学佛的道路上必定有所收获。记住了，一扇门关上了，必有另一扇门为你打开。所以学佛人要懂得有失必有得呀。要学会舍得放弃，要学会放弃，要学会放弃人间的私欲，你才能得到菩萨的这种无私的爱。其实失去就是另外一种收获，所以我们一定要懂得多帮助别人，你会得到更多的爱啊。有一个青年去寻访住在深山里的智者，想向他请教一些人生问题。青年人问，请问大师，在你的一生当中，哪一天那是最重要的？是你的生日，还是你以后将要死亡的日子？是初恋开始的一天，还是事业成功的那一天？这位智者不加思索的回答，都不是，生命中最重要的就是今天。为什么？今天发生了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吗？这个年轻人他非常的好奇啊，他说，今天有什么大事啊？那个智者说，今天什么大事都没有发生，那今天重要的是不是因为我的来访啊？呵呵，即使今天没有任何来访者，今天仍然是最重要的，因为今天是我们拥有的唯一的财富。昨天无论多少值得回忆和怀念的事情，它都像沉船一样沉入了海底。
明天无论多么的辉煌，但它还没有到来；而今天无论多么平常，多么暗淡，因为我们都可以控制它，它在我们的手里，由我们现在支配。青年人很想问，智者收住了话头说，在谈论今天重要性的时候，我们已经浪费了我们的今天，我们拥有的今天已经减少了许多。青年若有所思地点点头下山了。其实对我们每个人来说，今天都是我们唯一的资本呢，今天都是我们唯一的机会。现在我们最应该做的就是忘记昨天，忘记明天，牢牢地把握住今天，好好修心学佛，念经傍身，你才能懂得佛法的真谛呀。人生一切都是因缘果报，何必去挂碍它？所以当因缘灭度了，一切都要做如是观。希望大家一定要学佛，一定要懂得《金刚经》讲的，未来不可得，过去不可得，连现在都不可得呀。我们现在社会上有很多人对别人就是不了解，做事讲话就知道自己的感觉，所以他永远不能让别人拥有幸福，因为他都是自私的。就像夫妻吵架，因为父亲有父亲的道理，母亲有母亲的道理，所以两个有道理的人在一起，到底谁没道理？就是不理解别人呐。有一个寓言小故事，大家听好了，很有意思。一个寓言小故事说的是有一只猪，一头绵羊和一头乳牛被关在了同样一个猪圈里。有一次，主人抓住这个猪，猪呢大声嚎叫，猛烈的抗拒。绵羊和乳牛讨厌这个猪的嚎叫，恼羞成怒的指责说：“你也太夸张了吧！”他常来捉我们，我们并不大呼大叫的。猪听了回答说：是啊，捉你们和捉我完全是两回事啊。他抓你们只是要你们的毛和乳汁，但是他抓住我却是要我的命啊。绵羊和乳牛听了都默不作声。这个故事说明了人的立场不同，所处的环境不同的人很难了解对方的感受。倘若我们善于站在别人的位置上看问题，从内心深处去理解别人，这样误会矛盾就会少很多。这个世界的一切结果都不是无缘无故产生的，任何人做任何事情都有他的原因和理由，任何人的生活都有不为人知的喜怒哀乐。不要把自己当作世界的主角，你会活得随缘无碍。我们学佛人要学会宽容，容不下别人是因为自己太狭隘，以宽容的态度去改变
和改变别人的人和事，那是你一个明心见性的体现。有一天早上上班的时候，一个平常经常请病假的同事突然晕倒了，同事们都吓到了，连忙叫经理来，然后大家看见经理一点都不当回事，肚子漫步慢慢走来，盯了一眼，突然朝那个躺在地板上的他的员工吐了一口痰，吐在他的脸上，大家在边上都惊呆了，不知道经理想干什么。那个躺在地板上的同事一点反应都没有，这个时候经理才大叫，快快叫救护车，他不是装的。同事们这才知道是怀疑这个经理，怀疑他装病。所以现代人人与人基本的信任都没有了，这就是人不了解人，人不能宽容之人了。所以学会宽容别人就能赢得人心，学会原谅别人的过失，你就会轻松应付对手的挑衅。记住，良好的关系，朋友和朋友最好的关系是怎么来的？是忍耐出来的。不管碰到什么事情，真着急，但是不要真生气。热问题要学会冷处理，敢碰硬要不碰硬，走正直之路，但是也要学会拐弯。过去事情不后悔，眼前事情不攀比，一心一意学佛，全心全意做功德。现代人看见别人的过错就会责怪，别人说错话想错事就会不停地去责骂他。其实学佛人应该明白，在这个世界上，学习工作家庭的失败都会有，但是人有时候就是不想给别人多几次机会。想象一下，为什么当你的孩子，如果你的孩子正在学走路的时候，虽然不会走，一会儿跌倒一会儿跌倒，但是你作为父母为什么会给他无数次的机会？难道因为孩子跌倒过一次两次或者十次，你就会让你的孩子改坐轮椅吗？所以就算别人得罪了你，你也要给别人多点机会。如果你身边有50个人都劝你放弃，你不要再去搀扶你的孩子，因为他不会走路会摔跤，这样你也不会让他去坐轮椅。所以每一位父母亲对自己的孩子总是给他无数次的机会，直到他站起来学会走路为止。而给你的朋友，给你的妻子，给你的先生，都不会给很多机会。有的人就是这样，只要你做错一件事情，他可能就永远的恨你，永远的离开你。所以精进的学佛就要放弃在人间对别人的态度，抱着一颗慈悲的心去帮助别人，一次两次三次，可能终有一次他就是你的有缘众生啊。
很多父母亲都喜欢惩罚自己的孩子。有一个儿子数学考砸了啊，分数啊没有考过，他爸爸非常生气啊。半夜里父亲回来一看他的成绩不好，叫他跪下，狠狠地给了他几个耳光，让他跪在那里不许爬起来。那个熊孩子非常懂得父母亲的心啊，然后晚上啊，半夜里轻轻地一直唱世上只有妈妈好。他妈听到半夜终于忍不住了，把他的爸爸狠狠地揍了一顿。这是个笑话。为什么很多父母亲只给孩子一次考试的机会？为什么经常用失望的口气不让孩子做各种自己不喜欢的行业？你看到孩子挫折就认为孩子的能力不足，并放弃了他们的理想。所以我们学佛求的不灵，说明我们的业障还很重。如果一求就灵，说明我们的诚心已经到达，才改变了我们自己的命运。所以菩萨的大慈大悲，佛陀说过，我有两个孩子，一个是从来没有犯过错误的，还有一个是犯过错误马上就能忏悔和改变的。所以学佛要坚持不懈的，哪怕遇到各种困难和烦恼，只要你能坚持，你一定会成功的。台长有一个佛友打进电话佛友打进电话，他说这个自己自己的一个，他修心灵法门十年，菩萨和师父救了他很多次。他梦中有一次梦见自己病重的要死了，但是他梦中呢说自己不能死，还要跟着台长去弘法，然后就没事了。之后他发生过一次车祸，失控的车子冲下路边，要翻车的时候他喊了一声观世音菩萨，车子竟然稳稳地停住了。还有一次突发心脏病求助无门的时候，师父的法身披了一道光在他身上，然后完全就没事了。请大家听一下录音，谢谢大家。师父，我学心灵法门已经十年了，从2019年到现在2019年期间，我见证了心灵法门的无数奇迹，也见证了一些风雨，所以更加坚定坚信，也更加感恩和珍惜。如果不是遇到心灵法门，我真的不知道自己现在是什么情况了。死过好几遍了呀。对，真的是这样子的。非常感恩师父，感恩观世音菩萨。记得刚学心灵法门不多久，我就打通了师父的头疼电话。师父当时说我身上有妈妈流产的孩子，然后念了小房子之后，那个孩子就在梦里跟我说，姐姐我走了，你和妈妈好好过。真的是灵得不得了。其实刚开始我念经只是想求身体健康，求顺利，但是后来也是感恩菩萨指引，给我机会弘法度人。我记得在我有一次胃病发作很严重的时候，我梦里就病成了不治之症，马上要死了。然后突然我就在梦里我爬起来说，不行，我还不能死，我还要跟着台长去弘法。当时就感觉死不了了。我想就是因为我跟着师父修心弘法，也改变了我的人生轨。所以一念生死一个念头就一条命，你知道吗？感恩师父。然后还有一次我车子失控，急速的倒退，冲到了路边的稻田里。我当时是困在车里，慌乱中我就喊了一声观世音菩萨的圣号。当时边上所有的人都以为要翻车了，但是车竟然就稳稳地停住了，所以我觉得这又是菩萨在救我。还有一次我心脏突然出问题，那时候我手指都无法展开，我是一个人住的，我身边有没有人求助。然后当时是师父的法身过来披了一道光在我身上，然后我就突然就完全没事了。所以说不管是梦里还是梦外，菩萨和师父真的不知道救了我多少次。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谢谢。
在南山寺的主持突然得了重病，请了许多的郎中用了很多药都不见好转。后来有一个郎中建议，要不要试试这种药？他说出了药的名称，这是一种名贵的药材，需要每年春天连花带枝的一起采摘。这种药材一直要卖到当时的十多两银子，南山寺后面的南山里就有。那药材生长在悬崖峭壁上，数量又少，极难采摘。有一位信佛的药农听说此事后，心甘情愿地把一支药材捐献了出来，布施。主持服用之后，病奇迹般的好了。这年春天，主持就开始让寺里的徒弟上山采药。这些徒弟个个年轻力壮，还有的一身好功夫，所以每年总能采摘到一两支这样的药材。主持总是精心挑选一支给这个药农。转眼间九年过去了，寺庙里的光景也不宽裕，好多的徒弟对主持的做法不解师父，为什么我们用过他一支，你还一支就可以了，哪有年年要给他一支的？这天坐禅，主持就问我们给了送药的施主一共几支药材啊？徒弟们异口同声地说九支。只有一个徒弟不开口，主持就跟那个徒弟说：“喂，你过来。”那个徒弟说：“一只。”主持又问：“何解呀？”那个徒弟说：“没有一，哪来的九啊？”其他的徒弟恍然大悟，主持就将之后的主持之位传与他，然后圆寂了。所谓滴水之恩，涌泉相报，再贵的东西都无法和一个生命相比，真善无价值。只有世人总喜欢用钱财来衡量一个人的慈悲心，没有爱的生活，我们人的生活就像一片荒漠。学佛人要学会爱别人，贵人就来自于广结善缘，赠人梅花玫瑰，手有余香，用佛法的光芒去爱别人，就是爱自己。常怀宽容感激之心，你就会拥有智慧，因为宽容那是一个美德，它会生长智慧。多理解尊重别人，才能海纳百川。感谢你的佛友，是他们给了你的帮助；感谢你的对手，是他们让你变得更加坚强啊！任何时候，学佛人要以六波罗蜜来严格要求自己，经常看看我是否有一副好心态，是不是守戒精进忍辱了。要学会储存自己的情绪，把善的好的储存，时间越长，你心里的正能量越大。如果你整天的把恨的、把嫉妒的、把那些不好的烦恼事储存你的心中，你终有一天心脏会死机的。我们现代人连改一个口音都很难，何况要改变你的心态呢？报社的编辑接到一个读者的电话，说是要向他们提供素材。编辑就问：“您贵姓啊？”对方操着
浓重的方言说，我姓要，要命的要。编辑心想，哪有这个姓啊？于是就问了一遍，您贵姓啊？对方继续说，我姓要，要命的要。正当编辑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只听到对电话的那头传来了十分着急的声音，我姓要，要命的要，你们咋连打篮球的要命都不知道啊？改变你的生活习惯，去和众生相应，这就叫随顺众生啊。所以希望大家要好好学佛。现在学佛人啊，对人要真心，要真心在你每次难过伤心时都在你边上陪伴你的人。人生很残酷，有的时候需要的是坚强，不要好了伤疤忘了痛。因为当年这些亲人朋友和佛友的陪伴，才改变了现在的你。尽自己的力量去学会帮助别人，就叫慈悲。珍惜别人对你的爱，你才会得到心灵的解脱呀。有一个小笑话啊，现代人因为相互不信任，用各种方法欺骗对方，这就是佛法五戒当中讲的妄语。说有一个人在路上遇到一个大妈，这个大妈说，小伙子啊，初次见面，看你和我有缘分，大妈，我送你3万块。这个小青年一听，马上说，大妈，这怎么好意思呢？大妈伸手要掏钱，这个青年人连忙上去拉住他的手拦住他。这个时候大妈突然之间往地板上一躺，小伙子啊，这次你可逃不掉了吧，原来是碰瓷啊。这个青年顿时感到这个社会到处都是算计别人呐。这个大妈说，好啦，我现在摔下来了，要你3万不多吧。青年说，大妈能少一点吗？大妈说，那你觉得呢？青年正准备和大妈好好的说说，这个大妈突然一下子站起来说，算了，不要你赔了，就算我送你3万块钱。说完拍一拍身上的灰走了。这时候这个青年顿时觉得自己赚了3万块。现代社会五欲六尘，人人都活在渺小的个人想象的思维空间，人人都在名利当中打滚，他们不知道物质是有生灭的，最后必归于空，梦幻一场。所以修持佛法之人才能不生不灭。我们要用正思维把人间颠倒的事物反过来看。很多人说，你们修心不好好的玩，你们真的很傻，这么好的山珍海味你们不吃，你们真的很傻。想一想啊，等到在床上的时候，我们笑嘻嘻的到天上，他们痛哭流涕的下地狱呀。
所以忏悔业障，用念经可以去除各种杂念，不造新业，不动因果，你的福慧才能增长啊。好，希望大家要懂得啊，财富只是一时的朋友，而朋友才是永久的财富。荣誉是一时的荣誉，而帮助别人才是荣誉的根本。学历是一时的知识，永远的学习才会让你获得永久的智慧呀。学会珍惜人生，你会感觉到这个世界无比宽容。如果你找不到光明的阶梯，你就会失去一双智慧的眼睛。要克服贪嗔痴慢疑，清心寡欲，你才能回到观世音菩萨母亲的身边，一世修成报佛恩啊。最后有两个小故事奉献给大家。笑不笑随便你们啊，讲不讲在于我啊。说有一个人在马路上看到有一个乞丐，竟然这个乞丐在用 iPhone X， 就是最新式的 iPhone X， iPhone X。有个人就问啊，你这个人，你用得起这个电话机，你为什么还要乞讨啊？乞丐说，你给我两块钱，我就告诉你。这个人掏出两块钱给他，乞丐说，因为已经有5000个人付费问我这个问题了，这就是付费回答的魅力。还可以吗？啊，可以，可以再来一个。这个故事呢，这个笑话呢，要我一边讲，你们一边感受才笑得出来的。然后呢，要听完最后一句话，啊，你们就知道到底什么事情发生了。啊，有一个青年，元旦放假，分居两地的女朋友要来看他了，为了表示他对女朋友的隆重，他想洗一张他女朋友的照片挂在墙上。为了表示他怀旧，他特意把照片洗成了黑白的。照相馆的老板跟他说，有一个相框才好看，他就点头了。他又害怕照片时间长了会有灰尘落上去，所以他就弄了块黑布盖在上面。后来他又发现墙上的钉子挂不住，怕掉下来，所以他就把女朋友这张照片放在了桌子上。为了点缀节日的气氛，他在桌子的周围放了一些鲜花。等到女朋友来到的时候，惊喜的他落下了眼泪。不说了，听说医生在这个青年人的头上缝了好几针啊。人生难得今已得，佛法难闻今已闻。生命的奇迹是我们自己创造的。佛讲人生是苦，就是让我们知道要用智慧去面对人生严酷的现实。
不断地净化自己的心灵，让佛光普照我们，不断地认识自我，用慈悲喜舍去理解苦集灭道，用一种良好的心态去对待人生，用开阔的胸怀敞开我们慈悲的心灵，勤修善根，珍惜因缘，这样我们早日才能成为人间菩萨。谢谢大家。好，下面呢就开始回答我们佛友的问题啊。大家今天法喜充满吗？法喜啊，告诉大家，弥勒佛、观世音菩萨都在呢，你们好好等待的加持吧。开心的人心开了，佛光就进入了你的心怀啊。大家好好学佛修心，大家好好学佛修心，每一个人都要好好的珍惜啊，每一个人好好珍惜。今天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这次到马来西亚来跟四天，跟大家度过了愉快的四天，希望大家要好好学佛修心，回去要多多的度众生，回去要多多的啊，能够帮助别人。因为一个人你离开了帮助别人，你就一无是处，所以菩萨离不开众生，众生离不开佛，都是这样的。所以我们要天天跟菩萨在一起，要改到自己身上的毛病。我希望你们真的要改，我希望你们每一个人懂得怎么样能够要帮助别人，实际上一定要懂得帮助别人，你才能啊懂得一花独放不是春。你想一想看，每一个人都进步了，每一个人都一世修成了，那这个人间就变成无限的美好，就是我们说是莲花池了。所以你们的周围都是好人，都是一些进步的人，如果都是一些精进呢、守戒的人呢、你说你能不守戒吗？你不会不精进吧？所以真正的就是要交好朋友。所以在末法时期，你交到一个坏朋友可能伤害你一辈子，如果你交到一个好朋友的话，可能你就拥有这个智慧的一辈子。所以希望你们拥有智慧，好好跟着观世音菩萨一世修成。台长也是很舍不得你们，其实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业障，但是业障是可以消的，只是你自己靠自己的能力和努力来消掉它。所以很多人一辈子不知道怎么消掉业障，所以他在苦，他就在受苦。所以你们记住了，肉体受苦会好，比方说脚摔坏了终有一天会好的，牙齿痛了可以补好的，但是你心灵的创伤它可能是带着一辈子的。所以很多人心灵上创伤过一次，一辈子都好不了。只有靠学佛，只有靠真正菩萨的加持，才能把你心灵啊变成莲花池。所以希望大家要干净，希望大家要真身修，因为我们学佛修心，天上菩萨知道，地下鬼神也知道。你要是想骗人，最多就是骗了一个人。所以希望你们不要骗自己，要真修实修。很多人假修在浪费时间呐，就希望你们一定要好好的改变。师父希望你们真修实修，因为时间过得很快，几十年之后希望大家一起在天上再见，那就更好了。希望你们好好的求，如果自己在家里碰到什么大问题了，或者身体不好了，你们记住了，好好的求观世音菩萨，就等时间。师父刚刚就是给你们看的，下这么大的雨，我跟
菩萨求，菩萨还要跟当地的菩萨去打招呼，你们都不知道。斗战胜佛翻了好几个跟斗去跟当地的菩萨打交道，然后当地的雷神来了，所以几阵雷一闪掉之后，整个雨停下来了。有五六分钟吧，有七八分钟吧，对不对啊？你们想想看，你们这么求的话，如果说菩萨保佑我癌症好啊，马上就好的，你们有多少功力啊？你们做了多少功德啊？有时间的，要好好的把握好时间。如果你平时天天修的话，一求就灵；如果你天天守戒，天天精进，你可能很快的，你就会跟菩萨心佛合一了。所以我们心跟佛要合一啊，所以你们要好好的努力啊！啊，师父希望你们好好的努力。你们现在举的是家里的亲戚朋友，你们也是一份慈悲心。我希望你们以后不是单单举家里人，家里人都好了，你们要举起全世界有缘众生去帮助他们。先救家里的人，先救自己，然后才能帮别人。所以你自己不好好的修，一直不努力的话，你难得有一天自己永远可能走不出这一步。所以要想帮助救度众生的人，就必须舍去小我，成全大我。所以希望大家好好努力啊！我到现在看了这么多照片，没有一个人是举着自己的照片的。希望你们好好努力啊！我看你们举的都是你们自己的头，因为你们的头就是照片，菩萨全看得见。今天菩萨很给我们面子啊！啊，师父求菩萨说给他们一个灵验吧。本来一直晚上有雷暴雨的，你看昨天法会没有下雨啊，今天晚上有了。刚刚求菩萨临时请来马来西亚的雷神，把他一阵雷把他打散掉。所以你们要记住了，菩萨在天上做任何事情，他也要尊重当地的菩萨。所以你们做每一件事情都要尊重别人，如果一个人不懂得尊重别人，就不是懂得尊重自己。师父这几天跟你们很开心，没想到来了这么多人来看师父。但是大家记住了，师父给这几天给你们加持很多，菩萨天天在。昨天我们还有很多外籍的啊，这个不是我们华人，是外籍的人，他们眼睛也看得见的，说一颗一颗的东西像一颗颗彩球一样都下来。我告诉他，下来的全部都叫曼陀罗花。好好努力，希望你们精进修行，师父很爱你们，但是你们一定要给师父争气啊，因为我老了，我不能像过去一样了。所以你们如果经常的犯错误，可能我也讲不动你们了啊！希望你们自己好好的，自己的要解决自己的身上的缺点和烦恼，自己要悟性啊！学佛人就是个悟字啊，所以一个佛字就是个觉者呀。你们自己要有感觉，我做错了，我可能会出事，我可能会不好，那么你才能开悟啊。所以觉了之后才能开悟啊！所以人一定要有觉悟心啊！希望你们好好的学佛，明白自己到底在干什么，明白自己这辈子到人间到底来干什么。你们几十年已经浪费了，你们不能再浪费了，要好好的走出来，救度众生。最后再一次感谢我们马来西亚还有其他各个国家的共修会的啊义工们，给大家带来这么好的美味佳肴啊，也是感谢大家来看师父，感谢法师们的护持，感谢各位嘉宾，谢谢大家。